有吃哦，不吃吗？我刚把中泡泡变成小泡泡了。爸爸，我刚刚有打泡泡，爸爸，我叮了好多包。你要不要上去拿那个药啊？药他妈，我要药多了，药多了我。不要飞。哦，我要去打羽毛球。你也不会打、啊。你也不会打。啊，好无聊、啊。那回家，你要不要回家找妈妈呢？哎、欸，等一下摔下去哦，整个都湿了。柠檬真的喜欢玩那种过河游戏。